大家也可以来记录一下这一年的最后一个礼拜在干嘛。痛起来了，好痛哦！他就拿一个针，然后刺一个，然后这样一直挤。我刚刚吃饱，然后那个停车的餐具就被朋友丢到垃圾桶。我其实不知道怎么做 Switch 跟健身环，它是一个桌上型的麻将桌。哒啊！游戏片的话，我们是买这2个。新年快乐，耶！哈喽哈，大家好久不见。前阵子就是因为事情有一点点多，然后就比较没心情拍影片，就暂停了一阵子。那今天是12月27号，也就是2021的最后一个礼拜，然后想说，大家可以来记录一下这一年的最后一个礼拜在干嘛。然后也因为就是事情刚好比较暂停那个段落了，所以想说可以拍一下。如果没有干嘛的话，可能就是会比较无聊。但是因为这礼拜刚好也会遇到跨年，所以就不一定，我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就也没有特别的安排。那我们就开始第一天，拜拜。Such a constellation, right? No, you'd agree. Made a reputation for ourselves at age 18. We had the devil on our shoulders telling us what we should do. I wonder if you think about me too. I can hear the raindrops falling. It's cold.哦哟，你又是白目了，眼睛起雾到底要怎么办？是吧？回家耶！哎，即将进入吗？是呀。还没来，坐公车。啊，好脏哦，我的镜子。早安，大家，今天已经是12月28号。昨天吃完火锅，然后就回家了，也没有干嘛，所以就没有特别拍了。然后今天的话，因为不用去学校，所以可能就在家里处理事情就好。对，那晚上下午要干嘛？再看，再拍。那就先这样，拜拜。When I see you, my heart starts racing, but I don't know if I like this chasing and playing and waiting around. It's a shame that my hands. 嗨，大家，刚刚就是一直都在家里处理事情，然后现在大概3点多，等下可能会去一下朋友家，但不一定会录影，就是看情况。那就赶快出门，拜拜。嗨，我们现在跑来美丽华这里，应该吃温野菜或者是寿司啊。吃饭 ，Go！ 吃饱了，等下有可能会去个行天宫拜拜，因为最近有点太不顺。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朋友，我们应该会一起去，不知道时间来不来得及。那你现在怎么办？你要去捞垃圾桶吗？我刚刚吃饱，然后那个停车的单据就被朋友丢到垃圾桶，我操！有吗？哎，那一坨应该是那个吧？应该是那个。感觉就是他。对。我超强，耶！白痴，超白痴的。你在讨论摸你？他把它当成垃圾拿去丢掉。啊，怎么这么多人？
那是谁？那是谁？为什么后面好多人？不知道，不认识。他直接把它丢到垃圾桶了。我怎么知道？好好笑。结果关门了，太晚来了。他们9点关，现在好像8点40几就已经关了。回家。嗨，大家，今天已经是12月29号，礼拜3，然后现在是晚上6点多。今天早上因为时间比较赶，然后都在学校上课，所以就没有再拍了。然后刚刚晚上我们去吃牛家村，在那个辽宁夜市那边。然后我下午的时候就是有去处理了一下我的针眼吧，应该是针眼，就是眼睛没有长一个小小的脓包。我上礼拜的时候其实已经去给别间医生看过，然后那时候我是还没有戳破，他只有请我点眼药水，然后涂药膏。可是后来就是这礼拜都还是没有消，我就想说，好吧，就是因为接下来要元旦，所以我就很怕会没有诊所有开，所以我就还是把它用破了。会拍一个小小的片段。肿起来了，好痛哦！他直接他就拿一个针，然后刺一点，然后就这样挤，一直挤，好痛哦！就是有点像在挤青春痘的那种感觉。只是因为是在眼睛里面，所以那个感受会有点怪怪的。挤完的时候，我眨眼睛都会有一个异物感，可能是因为里面有一个小小的伤口吧，所以应该这几天点个眼药水，继续再涂个药膏，应该就会比较好了。然后等一下跟姐姐去 Uniqlo， 就陪她买个发热衣，然后大概就是这样。今天的影片好像有点无聊，就是先这样，拜拜。嗨，大家，现在是晚上12点多，刚刚订完过年要回高雄的票，然后有蚊子，去哪里了？我先抓蚊子。然后明天的话，早上会需要去一趟学校，因为之前帮那个信义区的健康中心有做个资料，去听一下发表。然后下午的话，爸爸应该就会先来台北了，所以到时候再看。今天先这样，晚安。出完他们的分享了，现在要准备回家，就是一些信义区的可能，像交通啊，或者是高龄友善的那种成果发表，是还蛮好玩的啦。之前好像都会在庙，就是会有一些活动，可是因为今年就是疫情的关系吧，所以就是搬在北一。那现在就先回家，拜拜。要不要弟弟先进去？可以啊。可以先进去吗？可以啊。哎，你怎么在这里？你怎么在这里？有拍到你了，嘿嘿，好可爱哦！耶！我们要去哪里？我们要走路去吃饭。那幼幼台的老师
走路去，我们要走路去吃饭。最近有跟沈姐去，我怎么知道I know that you feel all alone in this world, but you have to put your trust into us, and we will help you through, 'cause we only want what's best. What's best? 新年快乐！耶！谢谢，好可爱。好，来行善公拜拜了。怎么就那么多人啊？今天大家都在排手机，你看你啊，真的很多人呢。先吧。好，拜拜。他去买了一个15块的米糕，这什么米糕？我没吃过这个啊。这甜的还是咸的？甜的，我帮你喝。谢谢，很好吃啊。谢谢，谢谢。很好吃。很好吃。这么好吃哦。咸的米糕比较好吃啊，米糕就是要咸的不要吃。咸的。哎，你吃的津津有味。Hello 哈，大家，我们已经回来了。然后嘞，我现在来开一下我们等一下要玩的所有游戏，有骰子，然后我还有 Switch 跟健身环，还有这个麻将，它是一个桌上型的麻将桌，来把它打开。哇，好重！哒啦！是小小的麻将。然后它这个是一个桌子，所以可以这样摊开用。然后就是就变这样，一个桌子就可以这样放着。可是好像没有很稳呢，奇怪。第一个游戏结束，我们还没打开来看锅里面。打开，当当，各式各样的东西。最后是这个健身环，再把它打开一下，当当。游戏片的话，我们是买这2个，这个好像是什么赛车游戏吧，叫极速快感。然后这个大家都知道，Overcooked。然后我们好像是买就是所有游戏都有的，我们是原本是在虾皮上面找，然后找到一间感觉还不错，就也蛮便宜的。因为它在光华那边好像有实体的店面，我们就直接去看。然后那个老板就是人也蛮好的，所以我们后来就直接在现场买，我们就不是在虾皮上面买。然后我们那时候是买2片，然后可以折100，所以就是还行，还不错。因为我们有看有其他2手的，但是就是没有我们想要的游戏，所以我们就还是买新的。赞，晚上再来玩。然后我们等一下等朋友来，我们就去吃饭。拜拜。爽啊！对。Try to spread my wings so I can fly. Oh, where the darkness starts. 不能卡，不能卡。Things are gonna go away. I'm gonna let the sun shine in the day. 我们要去顶楼了吗？行。没关系啊，还是可以在这里等啊。那个是，那里已经有在放烟火了呢。那里投放，投放哎。我们也会后进。